Hello YouTubers， 我是克里斯汀。世界三大珍馐鱼子酱、松露、鹅肝酱系列，最后我们就要来讲鹅肝酱。鹅肝可以说是世界级最奢华的抹酱，但是背后的制程却是恶名昭彰。问题出在哪里？现代人又如何改善？让我们一探究竟。不论鹅肝、鸭肝或者鸡肝，都可以统称为肥肝 foie gras。肥肝就是一整块油脂，像奶油一样，一遇热就会软化。但是如果用大火煎烤，就会把外层定型封住，让内部产生类似融化起司般的柔润口感。市售的鹅肝酱其实很稀少，大多都是以鸭肝或者是更普遍的鸡肝做代替。一份法国进口的鹅肝酱，光是300克就要价台币大约2000元。鹅肝酱最早的起源可以追溯到西元2000年前的古埃及王朝。尼罗河两岸是大量鸭、鹅的迁徙地，当时的埃及人借着天然的契机，观察到了鹅鸭在迁徙时会大量进食，囤积脂肪，确保生存。大量进食补充脂肪的副作用就是在体内生成脂肪肝，这就是美味肥肝的来源。观察到这个现象之后，便开始有人以人工饲养的方式喂养鹅鸭。1世纪古罗马时期的犹太人更进一步的发现，肥肝可以当作猪油的替代品。据说鹅肝第一次以佳肴方式送上餐桌，就是在著名古罗马时期诗人拉赫斯的宴席上，之后便广为流传，盛行在古罗马时期的高档宴会当中。中世纪时期，航海家哥伦布把小米从新世界传入欧洲，养鹅人发现吃小米的鹅更容易生成大量的肥肝，而后养鹅人士便逐步的以小米、玉米、黄豆作为主要谷物喂食。法王路易15在吃到细致无比、甜鲜味、层次感十足的鹅肝酱之后，就此爱上，也让当时众多文人雅士争相品尝。鹅肝在19世纪以前，大多都还是欧洲贵族人士才能够吃得到的珍贵食材。直到工业革命以及冷藏运送蓬勃兴起，让生产商能大量养殖，产出大规模的鹅肝及鸭肝之后，法国一跃成为了世界知名的肥肝大国。也从这个时期开始，鹅肝成为了法国重要的文化代表之一。世界最知名的鹅肝产区是法国的加斯科尼地区，当地养殖鹅肝的历史非常悠久，被认为是鹅肝酱的卖家。许多当地的鹅肝养殖人士都是超过数个世纪的家族，但也是传统养殖方式最大的拥护者。享用肥肝的方式可以直接抹在法国面包或布里欧吐司上，或者把鹅肝跟甜水果互相衬托。极致奢华的吃法也能搭配牛排，大名鼎鼎的罗西尼牛排就是拿鹅肝搭配松露的经典法国名菜，时至今日也能在高级餐厅享用得到。不过美味的背后隐藏着问题，传统养殖肥肝的方式非常残忍，为了要把鹅养到极致，养鹅人必须把混合了玉米、小麦、脂肪和盐的饲料用管子灌进鹅或鸭的胃部，有时甚至要不停地灌食，直到食物满到喉咙为止。这些可怜的动物除了被填鸭式方式喂食，为了要确保所吃进去的食物大量转化成脂肪肝，必须待在完全无法活动的笼子当中。透过这种养殖方式，最多可以把鹅肝养到正常的10倍大。据说最大的鹅肝可以重达2公斤。法国人把这个过程称之为 gavage， 也就是肥化阶段。正常鹅鸭的肝脏颜色应该是深红色，大小大约是半个手掌心。我们认知的肥肝颜色偏白，体积更大，差别非常明显。正因为这种养殖方式太过残忍，北欧3国、印度、澳洲、德国等国家都看不下去，开始抵制。为了要做出改变，世界各地也开始出现了不同的养鹅做法，像是以橡胶代替不锈钢，替换灌食管。某些饲养业者也开始改变温度环境，误导鹅鸭开始准备过冬，自主性的大量进食。或者替鹅鸭进行脑部手术，把掌管饥饿的部分去除，让动物在进食过后不会感到满足。这些都是希望能够在享用美食跟人道饲养当中取得平衡。另外还有日本厂商研发出来不需要依靠任何动物，纯粹以细胞培养技术养成的人造肥肝，但因为成本关系还不清楚何时能够量产。基于上述原因以及饲养成本考量，其实世界各地已经很难吃到正统道地的鹅肝酱，
大多都是以鸡肝或者鸭肝作为代替。台湾多数著名餐厅也都是以上述两者入菜。法提法式餐厅会使用鸡肝跟樱桃做成抹酱，刷在面包上享用。Raw 的老板江正成成名菜意则是把鹅肝加热打软，放进烤模定型之后，加入黑森林酱汁而成。严志华主厨则是把鸡肝当作泥土意象，配着多样蔬菜做成田园沙拉。即使肥肝充满争议性，但能够成为一个产值高达19亿欧元的巨大产业，也意味着关系到了近15000座养殖场和数十万名员工的生计。在法国，不论米其林餐厅或者街坊小吃，都能够看得到鹅肝酱的踪影。可见这种食材对于当地人而言是影响力极其深远的。这也就是为什么鹅肝如今仍然被称之为世界3大珍馐的原因。我是克里斯汀，喜欢影片的话记得按赞、分享跟订阅频道。你有吃过这个被称之为世界3大珍馐的鹅肝吗？欢迎你在下面留言。我们下期影片见，拜拜。